只是一个我喜欢过也喜欢过我的男生。许愿吧。自从遇见你，我每年生日的第一个愿望就是希望我们能跨越千难万险，谈一场不分手的恋爱。我找到你了。手。你就是那个拖我儿子下水的垃圾桶吧？妈，他有名字，他叫于骄阳。我们俩中间隔了半个城，谈的是异地，全世界都想把我们分开，但是我不会后悔的。自从你毕业开始工作，我的第二个生日愿望就是希望你工作顺利开心，我能够多为你分担一些，你不要那么辛苦那么累，也证明我们在一起是对的。老公，我好想你。骄阳，怎么样算是陪着不是只有你能定义的？我以为是分担，结果居然是负担。我们恋爱的第七年，我的第三个愿望不得不祈求神明来帮忙。我好希望在我许下愿望睁开眼的那一刻会有奇迹发生。周灿是最好的爱人，在一起牵手走过这么多年，我已经没有一点遗憾。祝我老婆每个心愿都能实现。